黄昏排冷气，我大太阳底下，我车子再怎么吹都吹不凉。可是到了晚上又还好，这种情况就很容易是。大家好，我是Joe，欢迎收看《绝对爆发》。今天我们继续来谈汽车的冷气，10个最常见冷气不冷的原因。首先第一名当然就是冷媒不足啦，哈，一边冷一边不冷。我现在大概解释一下为什么会一边冷一边不冷。冷媒不足的状况下，比如说这个空间，它一开始出来这边是冷的，看这边是靠近驾驶座还是副驾驶座，然后到最后这边冷媒不足，没办法让这边制冷效果出来了，所以这边就是吹出来的风就是会有温差，会变一边冷一边不冷。为什么会冷媒不足呢？正常它应该会不足的吗？它是封闭系统，它只要是有不足，一定是有泄漏，不然它不可以允许有不足的现象。只要有不足，就表示有漏，我们就要来测漏。对，一般有3种方法啦。泡泡水最传统的，缺点就是有些地方它弄不到，或者是它很费工吧。再来第2个是测漏仪，测漏仪有什么缺点？它不是气体分析，它是透光率。你的引擎是有漏油的话，它也会误判。它闻到怪怪的气味，它也会误判。这是测漏仪要够准的，而且测漏仪我觉得还有一个缺点，它范围太广。对啊，我们冷气系统很广，我们什么时候会用它呢？就是当我们在怀疑，比如说荧光剂可能不是很明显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这个 double check。比较常用的，人家会把它用在所谓的风箱冷，但是误判率很高。最后一个是荧光剂，那荧光剂有个好处，它就是很快、很明显，而且肉眼看得到，但是它不会你马上测下去，马上就看到，必须要跑一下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有些人会说，它长期在冷气系统中会造成伤害冷气系统的疑虑，因为你是来测漏的，所以接下来你一定要维修嘛。你的车子如果都很健康很冷，你不会去加那个东西，因为你没有要让它长时间一直伴随着你的车子的冷气系统1年、2年、3年，你没有，我只是要让它测漏，所以大概几天、1个礼拜、2个礼拜就会看出来了嘛。确认哪里漏了之后，车厂一定会帮你做一个全车的清洗，那这时候荧光剂就不会残留了吧？对，不会残留。这就是用荧光剂的优缺点，我是觉得都可以搭配使用。对技师来说，能抓到老鼠的都是好猫。接下来，冷排散热不良，它会有什么症状？像我们所谓的黄昏排冷气，我大太阳底下，我车子再怎么吹都吹不凉，可是到了晚上又还好，或者是说我车子静止状态它是不凉的，我有撞风，它就凉了。这牵涉到2个因素，第一个有可能是说冷排本身散热不好，第2个风扇的风是转速不足。这个也蛮常发生的哦。静止是热的，开高速公路就凉了，这种情况就很容易是冷排散热不足。再来就是膨胀阀阻塞，如果没有其他的系统，尤其是主要是压缩机这个元件它没有受伤的话，膨胀阀不会太阻塞，因为里面是真阀嘛，其他的东西都可以靠这个东西所谓的过滤器、干燥包去做处理，但是粉状的东西太细了，它处理不了，里面是颗粒状的，处理不了的状况下，压缩机出来以后，第一个先冷气散热片，就是冷排、干燥包，接下来直接冲往膨胀阀，粉末挡不了，直接塞住真阀，塞住膨胀阀。意思就是膨胀阀它不会是一个单一事件，除非是泄漏吧？泄漏直接把它更换掉。泄漏的话，先把它换掉。我再讲一次哦，所有的泄漏，不管是冷气的泄漏、机油的泄漏、冷却系统的泄漏，都要先把漏先处理掉，再来看它运作正不正常。很多人都会觉得啊，我不是就是处理泄漏了吗？啊，为什么还要再追加什么东西？他以为他就修完了，你知道吗？再来就是压缩机嘛，上一集有讲过的，所以我们就不再多讲。就压缩机当然会让你的冷气不冷嘛，对，它不打压缩的。之前还有一个状况没有讲到，就是压缩机有一个状况会出很大的声音，像我们之前那个 Escape 就有很大的声音。压缩机故障3大条件嘛，第一个漏，第2个异音，第3个就是压力上不来。那个漏的异音啊，如果我不处理它，还是会冷呢。真的是有声音而已。对，因为它是压缩机里面的设计结构不一样，尤其是以苏巴鲁系列、Forester 系列的，它常常漏，我冷冻有换过以后就好过一阵子了，但是好过一阵子以后，它已经明显漏，敲击受伤了，接下来还是必须更换。所以过没多久它还是坏的啊，所以那个是个前兆啦。好，再来鼓风机不会有风了，对不对？风速不足，没啥风啊呢。我们要造成室内一个冷房效率的话，冷度
度要足够，第二个要有风把它推到每一个细节里面去，这才造成一个所谓的冷房效应。那我那个冷气滤网不换就会很脏嘛，很脏就会让我风吹不出来，风会变小嘛，对不对？完全塞死的状况下，有没有到已经很小出风的状况下，有没有鼓风机也受损了？为什么？它一直高速都转不动，然后又热，因为电阻太高。你看哦，我们又听到一次了，当你让它不能正常运作的时候，让它一直高负荷的在运作，就会造成它挂掉。改天我们来讲发电机有类似的状况哦，很多东西都有类似的状况，所以这就是风的事情。这样讲起来，冷气不能，风的事情就是这两个事情在控制的，对吗？那有些欧洲车是不是还多了一个鼓风机电阻啊？它是在所谓的调速用，这跟我们变频的一样。DC 直流风扇它是靠无段变速的。那如果那个东西坏的话会怎么样？没办法控制风速。还有一个冷气面板是不是坏掉也会？对，会，对吗？哦，因为你按上下温度它没有感觉，所有的操作它都没感觉。再来就是蒸发器结冰哦，或者是蒸发器太脏。蒸发器有时候定期有办法洗的话，最好洗一洗。你的冷气滤网很重要，要定期更换，要不然你就会害到你的蒸发器。对，这车主会明显感受到，为什么我刚开始在发动的时候，冷气出风，我第一瞬间我闻到霉味，就这个现象。臭扑鼻呀，发霉的霉。还有一个是什么？冰塞哦，冷媒不足导致于结冰，所以就要去找刚刚讲的为什么冷媒不足嘛。然后再来就是也蛮常见的 Toyota 压缩机的电磁阀嘛，这是算是它通病电子零件的部分。好，以上10项就是常见的冷气不冷的原因，我帮你们整理了出来，让大家参考。如果你们有类似的经验，也欢迎底下留言。如果有更多问题的话，欢迎加入我们小光汽车保修联盟 Line@。喜欢这个系列的朋友，欢迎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